引擎方面呢，我还真的是不知道它是什么引擎，不懂可不可以偷看一下？影片开始前，让 VEST 带给大家豪华 MPV 的乘驾体验大跃进。VEST 的全新 Ruby I 系列车载主机是专门为你们的 Alphard Wildfire 而生。VEST 的 Ruby I 系列主机拥有目前市面上顶尖的 12GB RAM 加 256GB 的 ROM， 搭载日本 JRC JM5532 Terrier Power 处理器，以及目前最高端的 UIS 7870SC 基带。主机内置风扇调节和温度观测，VEST 更有内置的 DTS 数码影院系统，精准调节声音效果。音质细节堪称就是数码影院啊，非常的通透有力，而且还可以通过 Google Play Store 即可轻松下载你喜欢的 Apps 啊，直接用这个荧幕就可以实现你的 VEST、你的 Google Map 的功能了。它的这个 screen 啊，动起来非常的 smooth， 而且它的画面真的很高清，在太阳底下你也不会觉得它的那个色彩饱和度或者亮度不够，阳光底下还是可以看得清楚画面。这个360的功能非常的高清，它就是可以让你自由拖动。你如果在一些 parking 比较狭小的地方，或者旁边有龙岗的地方 parking 起来，可能你会担心会不会掉进龙沟啊，会不会撞到旁边的垃圾桶，你就可以通过这个360全景摇览图画面，你就可以看到旁边有没有障碍物或者有没有龙沟洞了啦。而且还有3种酷炫主题，智能切换白天黑夜模式，还有自动检测车门状态的系统功能。VEST 的 Ruby I 系列车载主机让你们的乘驾体验更上一层楼，这样好看的产品大家千万不要错过了。Yo what's up， 欢迎回来 Rider ATS， 我是阿豪 AT。今天我们来到的就是这个号称马来西亚最大的 Auto Show 啊 ，Malaysia Auto Show 2024。今天来到这边呢，我们一从大门走进来的第一个展区，看到的就是我们的 Proton 宝腾。Proton 今年带给我们什么惊喜呢？去年如果大家还有印象的话，我觉得那个不是惊喜啦，那个是有一点好笑啊，因为他们放了一辆 X50 R3 版本，可是我怎样看都好，它就是一辆 X50 然后拿来 wrapping 罢了，哈哈。可是今天不一样了，今天我们可以看到，也是一个 R3 Concept 版本的 X50啊，这一个就更加顺眼了啦。它是一个漆面白色的烤漆，然后我们还可以看到它的 bonnet 这边有一条黑色的边这个是一个 carbon fiber 的 design， 还有一个红色的线条，这样子比较简单好看比起之前的那个黑黄色，我觉得这个真的好看很多。当然 body kit 方面，我们可以看到在 skirting 的位置有调整这个 skirting 跟普通版的 X50是不一样的设计本来下方的那个有 carbon fiber 纹路的地方换成了这个往外凸比较有这个侵略性的 skirting， 好像一个泥机这样，哇，要把你铲走这样子。来到车身侧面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 Sport Rim 呢，真的好看我觉得这个 Sport Rim 呢，比起之前的那个 R3 的好看很多。大家还记得去年那个 R3 的吗？就是连那个 Race Rally Research 那个还粘歪掉，这个呢是直接刻度在上面的，而且这个尺寸呢也非常符合这一台小型 SUV 的 design。这个尺寸是一个215 55R18 18寸的铝圈，可是这个铝圈呢，它的这个一只一只 spoke 是往外延伸到边边去的，所以整个就有放大的效果，看起来好像19寸这样。我觉得这个设计可以，我喜欢当然 R3 Concept 就是要有比较运动化的设计，里面的 caliper 可以看到是红色的当然，如果你买的不是这个 R3 Concept 的话，高配版也是红色的卡钳来看一下 Interior 有什么变化。Interior 其实没有什么变化，门板方面的这些皮革包覆椅子的皮革包覆都是跟原本的一样，但是头枕方面不一样头枕呢是有 R3 的这个刺绣印在上面，我个人还是觉得有一点不满意啦，因为这个头枕的颜色跟它的椅子的颜色，不知道画面上看不看得出，是2个不同颜色有一点像硬硬落下去这样子啦。Interior 方面 ，dashboard 的 design 还是一样 ，steering wheel 还是一样，没有红色的车缝线，没有 center map， 没有那种跑车元素讲到跑车，等一下我们去看一台有跑车元素的 Proton
然后我们可以看到这里有连一个 R3 Limited Edition 跟那个 Iris 跟那个 Saga R3 的一模一样的。OK， 就是一个很 aftermarket 的感觉啦，连上去这样子。不过是有增添一些那个跑车氛围。我们来看一下后座，上来后座可以发现的是没有任何的变化 ，R3 Concept 跟普通版还是一样。不过这个脚踏就是一个 R3 的 carpet 啦，这个design还算是可以的。另外一个差别的地方呢，就是 spoiler 了啦。这个 spoiler 看起来更加运动化啦，然后有一个 S 字形，红色的，有一点唾弃啊，不懂哪一个手痒的人去跟它弄唾弃掉。这个 spoiler 是在中国那边吉利缤越他们的一个 design 啦，就是照搬过来装上去罢了。然后这个 bumper 下面也是不一样的哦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 diffuser 是更加的明显。OK， 这个 skirting 好像有一点点顶到这个拖车钩的盖子哦。OK，Proton 展区除了这辆 X50 R3 Concept 呢，还有什么特别呢？没有什么特别，就是我们一般上可以买得到的 Proton S70 啦 ，Proton X70 啦 ，X90 Saga 啦，我个人非常推荐的一款车。如果你到今天2024年了，你还在问我 Saga 跟Beza 怎样选，真的你闭掉你的眼睛去选 Saga 就对了。它的操控感，它的安全感，Beza 完全不用来，真的差很远。然后你跟我讲油耗表现，Beza 比较省油，可是你要记得，省油是 tune 出来的。省油代表什么？车没有力咯。Saga 比 Beza 有力，这个是真实的。我个人的使用体验 ，OK， 不管是驾驶体验那个 solid 的感觉，还是你在路上操控转弯加速，都比 Beza 来的好。还有一个重点，它的后座是给人坐的。OK， 我们来看一下这一个就是今天的主角了啦 ，Proton S70 的赛道版。这一台呢，就是一个dummy car 来的啦。为什么我讲它是dummy car呢？它不是一台真正的赛车，因为身为一个常在蛇棒出现，虽然不专业，可是在蛇棒里面的 mileage 不输很多车手的业余玩爽爽的车手来讲的话，这辆车不符合赛车条件啊？为什么呢？我们来看，我们在前面这个 bonnet 的前方没有看到熄火装置啊，这台车没有那个外面的熄火装置是不太合格的。再来就是我们可以透过这个很黑的玻璃看进去里面呢，这辆车目前是还没有安装 roll cage 哦，所以没有 roll cage 是不可能拿去参赛的。再来就是里面也没有灭火系统。没有灭火器啊，虽然车门我们打不开啦，车顶我们敲一敲，很明显可以听到里面还是有隔音棉的。一般上的赛车呢，就会把吊布啊、隔音棉啊，通通移除。车门也是，还是非常的厚实的。这辆车呢，如果你买的是一个街道版，就是你平时买到的量产版本，而不是赛车版本的话，看到吗 ？Solid。Proton 就是 solid。如果你这样子去敲一下他隔壁家的那个车啊，你就知道差别在哪里了啦。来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尾翼哦，跟 Mugen 的非常像啊。这个是一个 carbon fiber 的尾翼，然后是用4颗钉子把它钉在这个 bonnet 上面。这个 bonnet 也是还没有做到透清的，所以敲起来还是蛮 solid 的声音啊。这两个东西呢是用来 lock 着它的尾盖的，因为一般上赛车呢，我们就不是用拉一个 lever 给这个尾盖弹起来，我们也不是用电磁阀，我们是直接用2个 spring hook 来勾着它罢了。这样子的做法就是，当发生意外啊，还是要用最快的速度打开尾箱盖的时候，就可以直接移除这个。看到吗？它已经做了半套了，已经没有那个 lock 了。打开这个尾箱，我们可以看到里面的这些隔音棉啊，这些布料材质的东西，全部都还保留哦。spare tire 也还保留，赶快把它勾回去。OK，suspension 方面呢，我刚刚是有偷看了一下啦，这台车的 suspension 是已经换掉了的。至于是什么牌子呢，我就真的是看不出来啦。然后 sport rim 方面啊，用的是 Razer 的15寸的 sport rim， 哇 ，Razer 本地品牌，very good job。Proton 国产车支持本地品牌的 sport rim 真的好料。然后我们还可以看到这个 brake pad 是普通的街用 brake pad， 不是赛用 brake pad。sport rim 是符合赛用条件啦，它是 flow forming 的 sport rim。然后我们可以看到是用 Hankook 的轮胎，这个最新的 Hankook Ventus 轮胎呢，就是他们今年的 S1K 或者 MCS 的指定赛用轮胎哦，统一大家都要用这个轮胎。19555 R15 15寸罢了啊。为什么
原本17寸的这个 Sport Rim 要换成15寸，这样小稳咩？大家要记得，赛道我们要是 responsive， 出弯速度要够快，还有就是要够轻，簧下重量非常重要，所以15寸是非常好的一个尺寸来的。其实很多人都不明白，就好像以前我的 Satriani 用15寸，很多人问我，怎么不要16，怎么不要17？16、17在赛道根本追不到我的15寸。然后这个轮胎呢是已经有用过了的哦，可以看到它已经融化了的啊，所以证明这辆车它也不完全是一个 dummy 跑车啦，它可能就是一个在测试当中的车，只是很多东西还没有拆空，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它的轮胎啊、rim 啊、suspension 啊都已经换上这种赛用的。不过比较奇怪的是 brake caliper 跟 brake pad 都没有换掉。引擎方面呢，我还真的是不知道它是什么引擎，不懂可不可以偷看一下？还是那一颗原本的 S70的引擎，没有做到任何的改变。据说跑 S1K 的时候，这台车将会用上一颗1600cc NA 的自然进气引擎，我们到时候就拭目以待啦。1600cc NA 自然进气引擎，我觉得它跑的 category 应该就是 MTC 啊，它会遇到的对手就是 Suzuki 的 Swift 啊、Toyota 的 Yaris、Toyota 的 Vios、Honda Jazz， 还有 Honda City 都会是 MTC 的 category， 所以这一台 S70有没有优势呢？我真的不太确定啊，我们到时候一起拭目以待。我个人是非常期待看到 Proton 再继续参与这种比较大型的这种赛车赛事。OK， 所以这一台 S70你们给它打多少分？这个外观，我这个配色啊，我个人很喜欢啊，希望到时候真正赛车的时候也是这样子的配色。然后我们现在来看一下，还有一个比较不一样的，就是露营风格的 X90啊。OK， 这个是一个比较露营风格的 X90，其实所谓的露营风格就是它在它的 roof rail 这边呢加了一个这个屋顶啊，这个是可以收起来的哦，收在它的 roof rail 上面。所以如果你去露营的话，你可以把它打开来，下面可以放这个桌子、椅子，然后就可以在这边跟你的亲朋好友一起 enjoy 这种很 chill 的时光。这台车我们已经把它开上云顶过了，我们的体验啊是觉得整辆车的表现非常的好，操控表现很好，动力也 OK， 油耗表现也 OK。你看到一个很像很大番薯这样大架的东西啊，可是很 surprise 它的油耗表现让我们觉得其实这颗引擎真的是有一点好料。所以同样的 1500cc 3缸涡轮增压引擎，如果加上一个猫 hybrid， 就好像这个 X90一样，下放到 Proton 旗下的所有车款，好像 X70啊、X50啊，还是 S70的话，我相信会是一个很好的卖点。毕竟 Hybrid 车款在马来西亚真的不多，我个人还蛮希望看到 Hybrid 车越来越多，毕竟环保、省油又有力，何乐而不为呢 ？OK， 今天的这一集影片大概就先讲到这里。喜欢我的影片，不要忘记订阅、按赞，还有分享出去，小铃铛一定要跟它嘟下去啊！我们接下来还会带大家来看这个全马最大型的 Auto Show 里面还有什么好料车款可以看啦。我们下一部影片再见啦 ，Goodbye。